现在就下载九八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你要泡什么？要泡茶、泡咖啡，可不要泡沫经济；要泡泡糖、泡泡澡，可不要梦想成泡影；要泡菜、泡饭、泡妞、泡书本，就不要政治人物跟咱们穷泡蘑菇。不管泡什么，张大春和你一起泡新闻。台北 FM 98.1 News 98 98新闻台，2024年第96届奥斯卡金像奖台湾时间昨天晚上公布了入围名单，奥本海默以13项提名成为大赢家，入围最佳影片、最佳导演、最佳男主角、最佳男配角、最佳女配角、最佳改编剧本、最佳摄影、最佳剪辑、最佳原创配乐以及最佳音效等。另外，可怜的东西 Poor Thing 以11项居次，花月杀手以10项提名位居第三。至于 Barbie 这个芭比一共获得8项提名，但是却没有入围最佳女主角和最佳导演。由钱孝珍监制，台裔美籍导演江松常执导的金门啊，《The Island in Between》，入围最佳纪录片短片，这是第一部入围奥斯卡的台湾纪录片。同样入围最佳纪录短片的还有台裔美籍导演王湘胜的《奶奶跟外婆》。今年日本作品也有入围几项大奖，包括宫崎骏以《苍鹭与少年》提名最佳动画片。宫崎骏曾经在2014年获得奥斯卡终身成就奖，2003年凭借着《神隐少女》抱走了最佳动画长片。另外，《哥吉拉 1.0》入围最佳视觉特效，成为奥斯卡史上首部提名视觉效果奖的亚洲电影。由德州电影大师温温德斯执导的《我的完美日常》则是代表日本入围最佳国际影片。第96届奥斯卡颁奖典礼将于台湾时间3月11日举行，由美国知名的脱口秀主持人 Jimmy Kimmel 来主持。刚才您听到的“当”的那一声，就是我们的来宾袁永兴准备出家。至于出家的内容什么，我们待会儿会说。娱乐轰趴，袁永兴是资深乐评人、资深广播主持人，也是今天为我们带来主题2024第96届奥斯卡入围名单。后天他就要出家了，出国了啊，出国了。出国出家不差不多吗？差很多啊。是吗？没有国哪有家。来，哎呀，好了，说得好。来，第一首我们要介绍的歌是什么呢？《The Fire Inside》，Becky G 演唱，这是电影《Flaming Heart》的 Becky G。Becky G， 嗯，对对对对，《Flaming Heart》其实后面有一个Cheetos 哦，但是他取了《Flaming Heart》，就是墨西哥卷饼那个很有名的 Cheetos 卷饼的那个创办者的自传故事这样子。然后它虽然是一个喜剧，现在在应该是 Disney Plus 上面看得到这部电影了。那这部电影的插曲交给了 Dion Warren 词曲，写了这首歌交给 Becky G 唱 The Fire Inside。 那要特别值得一提的是Dion Warren 这位词曲作者，这是他第15次入围了。有没有比他还多的？然后最可怕的是这15次当中有9次是从2014到这一次，就很连9年哇，每年他都有一首歌入围最佳电影歌曲，但是从来没有得过奖。对，可是他已经在去年先拿了终身成就奖了，是，对，拿了个荣誉，终身荣誉奖这样子。但今年又有这首歌曲入围这样子，各种竞赛啊，包括艺术的作品啊，都会有一种数据主导的啊。刚刚听到这个数字，真吓人，很吓人呢。我觉得很难的，因为这么多人投票，然后他可以连9年都入围，然后这是他第15次入围，可是他还是没有得到过年度最佳电影歌曲。今年机会也不算大，因为他的竞争者都很强。我们今天就是要把这个竞争者来给大家介绍。是。来，我们先听听 The Fire Inside。袁永兴知道我听不得"辣椒"两个字，我听了"辣椒"我就会流汗，真的。你不吃辣吗？
不是不吃辣，是听到了都会流汗。台湾有出这个 Cheetos 吧？我不晓得中文是什么，可是你看这个封面就很眼熟，不是吗？不要给我看这个The Fire Inside， 就是辣椒很辣的意思。对对对，Fire inside， 嗯哼，好辣，好辣，嗯嗯，其实现在我还忍住了，因为天气毕竟是比较冷一点，那不是正好吗？守住了，你光听辣椒就热了呢，你还不用吃的，多好，真的。所以这不是不吃辣椒或怕吃辣椒，是不必吃辣椒，哦、就会，原来这是关键字，就是讲了你就会，对，就是、或者是想到了就会。我以前有一次跟王道环在科技 email 单元讲到那个基因改造的辣椒有250万度的辣度，好不赞，我们一般人250度就受不了了，结果他讲到那个时候以及我现在就等于有个按钮按到你，对，我们是不是可以赶快听 I'm just Ken Ken K-E-N， 你转得好硬哦， Ken Ken I'm just Ken， 你要不要先讲Ryan Gosling 唱的，对 ，Ryan Gosling 唱，他也入围了最佳男配角。Barbie， 对，不过 Barbie 好像没有预期入围的奖项那么的多，因为大家对他预期没高。你看我转的很硬是吧？嗯，对，又转的很顺，对不对？对，我把它接顺了。OK， 就是今年这部电影居然连女主角跟导演都没有入围到，是，所以大家有点意外到这样子。但其实几乎是差不多时期，前几天也公布的英国奥斯卡，芭比也没有预期的成绩那么的好这样子。是，而且我后来发现，原来英国的奥斯卡没有最佳歌曲这个奖项，只有最佳配乐这个奖项。哦，所以芭比在今年算是英美两地的电影奖项有一点点的都是滑铁卢了。对，没错，他们叫做 snub。被冷落掉了，嗯，对对对对。那今年因为又出现了一部电影有两首歌入围的现象，那芭比是其中的一部，
那其中这两个歌曲我们待会听到另外一首歌，先听的这首歌曲他在前不久的影评人选择这个奖项拿到了最佳歌曲啊，可是另外那一首歌曲拿到了金球奖的最佳电影歌曲，是，所以看起来这两首歌的机会是特别的大。嗯，对，那 Ryan Gosling 唱的这首歌是 Mark Ronson 跟 Andrew Watt 合写的歌，那 Mark Ronson 在三年前才跟和 Lady Gaga 合写的 Shallow 拿到了，就是电影 Star is Born、拿到了这家电影歌曲，对，所以重拍片，对，重拍片，然后看来机会还是蛮大的，在哪一座、大家听听 Ryan Gosling 的歌声 I'm just Ken， 我只是肯啊。 Doesn't seem to matter what I doI'm always number two. No one knows how hard I tried. Oh, oh, I have feelings that I can't explain. Driving me insane. All my life been so polite, but I'll sleep alone tonight. Cause I'm just kidding. Anywhere else I'd be a tameIs it my destiny to live and die a life of blood fragility? I'm just Ken, where I see love, she sees a friend. What will it take for her to see the man behind the tan and fight for me?这是 Ryan Gosling， yes， 听起来不像是得奖之作啊！而且第一开始就说了，Number Two 就是 Number Two， Number Two 就很难赢得第一名。嗯、It Never Went Away 这首歌。John Batiste、嗯、John Batiste 其实在去年年初才得过格莱美的年度最佳专辑，那他之前一直是知名脱口秀 Stephen Colbert 的、那个乐队的领队这样子，是，那后来就是他离开之后他就专心做他的个人专辑，就在去年就拿了最大奖，然后去年得奖后没多久他的这一部就是一部关于 John Batiste 的纪录片、啊、那他为了这个纪录片 American Symphony 写了这么一首歌曲、那其实这个纪录片看到中后段你会很感动，是、原来他在这一整个过程当中他的、他的老婆都是在加护病房度过的、甚至在加护病房看着他上去领格莱美奖的那一瞬间，他好像忘记他是个癌症病人一样，他就整个非常的雀跃、然后他突然有感而发，就是人生如果 有个几秒知道活着为谁而开心，他觉得是幸福的，是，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歌出现在这个纪录片里是很有强劲的说服力、就是那种感受 It Never Went Away It Never Went Away、
刚才你提到的这一片段，嗯，很动人了。是啊，我看的时候，因为我在 Netflix 看得到这一部《American Symphony》。嗯哼，对对对。然后 John Batiste 今年又入围了好几座格莱美奖呀。Yeah. 所以我们有机会可以给他做一个，嗯 ，John Batiste， 好好，因为他的故事小小的专辑，他的故事很有趣，哎，嗯，对对对。来，听完了前奏，我们听《It Never Went Away》。Never went away. Oh, the feeling's just the same. Oh, every time I see your face. Oh, it's never going away. Oh, thought I was a wise lad when your plan got laughs. Thought I was hot, got a detour along the way. Summertime adventure, that's what we were meant for. I need you, and that's never going to change.你说纪录片里面有一段什么，就是我没有想到有那样的一个就是他被一个很资深的主持人访问，然后那个访问他的人的问题也很简单，就是你听到任何一个音乐的立刻的反应是什么，这样子是感动吗，是哇觉得哇有人写出这么美妙的音乐吗，什么什么什么，他说不是，我在想我怎么样把它可以改得更好，然后就说啊，比如说贝多芬呢，然后他就刚好在钢琴前嘛，他就弹了一小段那个命运交响曲，他说你听到是这个对不对，他弹一小段，他说他可以很蓝调哦，他弹一个蓝调版的命运交响曲，说他可以很灵魂乐哦，他会弹一个灵魂感，他也可以很节奏蓝调，这个我们叫做改或者是修改，其实不是，是他的交流，对对，他就说他听到都是如何跟贝多芬交流，不是别人，就是那个即兴的发挥很强。后来我想起，他其实在三年前，2021年，因为灵魂急转弯，他已经得过奥斯卡的最佳配乐奖了。Uh-huh. 这一次是他拿入围最佳原创歌曲这个奖，而且是用自己传记的纪录片去入围到的。对对对，很好听的一首歌曲。It never went away. Yep.接下来我们有一首比较难念的那个题目What's that? 你不是看了这个电影了吗What's that? 我知道啊，就是这个就是美国原住民原住民语，对对对 What's that? Osage 给他们的语言这样子 A song for my people Yep 那我有特别调出Martin Scorsese 接受访问说他为什么找了这个歌这样子，他说他需要这个电影结束的最后有一个音乐是比较团结又欢乐的，又有凝聚力的东西。可是我看到一半，对，你居然看到一半就一小时二十几分钟的时候，我就受不 了。等一下，我先问你，有打算把它看完吗？我本来有的，后来坚决不要看完。为什么？我作为一个带有抗议性的读者或者观众，也是相当有个性的。Martin 拍的不好吗？太可恶了，一家四个姐妹通通给干掉了，而且死得太惨了。他是忠于原来的那个对，那我没办法，我、哦哎、不要先说，因为这个歌今年的入围我听了，我有非常意外到投票的委员的思维，因为他实在很不像我们所认知的原创歌曲的样态，他比较像是气氛或者是，但也没有错啦，因为它蛮符合这个电影的那段情境，只是、
第一次听你会觉得说它重复性非常高，它非常像是我们在听一些仪式性的，比如说原住民歌曲的感觉那样的东西。嗯、所以，尤其是曲子有六分多钟，哎，嗯，没关系，我们可以听三分钟。哦，对，没错没错，就跟我看电影一样，可以听一半。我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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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没办法，老了，心太软了，而且完全不是一个合格的。而且 Killers of the Flower Moon 今年也入围了十项奥斯卡，算是一个蛮重要的电影了。是，我们还是要听一下 A Song for My People. Yes, A Song for My People.你看了一半，那你可以讲一讲里奥纳多的那个角色，因为他今年没有入围到这个。对，因为他在前半段非常忠实的这个反映出一个既想要到苏州河又想要到黄浦江的人。等一下，什么意思？你没有看繁花，你怎么对，就他有两面性啊、可是在这两面性里面有一些摇摆、okay. 至少我看到一半一个小时有二十分钟左右的时候、okay. 他好像还已经成为这个 Robert De Niro 这个角色的一个俘虏了、是是是，可是我知道他后面有一个 twist， OK， 有个 plot twist， 对，这个 twist 的伏笔应该说有点弱、但我后面没看，我不能太。但 Robert De Niro 演得很好，对，他坏透了。嗯，接下来我们要介绍的是 Billie Eilish 的、What Was I Made For？ Yep， 前两年他才因为写《零零七》电影拿过最佳电影歌曲。嗯哼，那又马上在今年又入围 Barbie 的 Barbie。那前不久金球奖的最佳电影歌曲，他已经先拿奖了。嗯，那目前看起来他的呼声也是最高的。其实以他才21、22岁。就隔两座奥斯卡电影歌曲的赛事，很惊人啊，惊人，很惊人。这个产业里面有很多人会觉得这个年纪太痛苦了。他第一年入围格莱美就得五座的时候，记者问他说：“你现在有什么想法？”他说：“我准备开始走下坡啊，不然呢？”是，所以我说看着他的人也痛苦，他自己也对对对对。但我觉得他还蛮佛系的，他好像也就是很自然这样子。What was I made for? 来，赶快听一下。I don't know how
在这么优雅安静的歌声，不要岔题哦，你不要岔题哦。我们的录音间热的不像话，对，因为一直在想辣椒嘛，对，我们在讨论辣椒的品种，最辣的程度。What were you made for? Colors、嗯。对了，你刚刚从挪威回来，对对对。我刚刚看到那段，听众朋友看不到的影片。对，我在挪威的森林里跳科目三，你满意吗？对。我们一定要在 Billie Eilish 唱《What Was I Made For》时讨论这件事。你跳了多久？刚刚还有二十秒钟左右。差不多啊。科目三要跳多少啊？没有摔倒。没有啊，我就说那边不冷啊，我觉得。相对于台湾来说，挪威应该就是热带。怎么会？哦，对对，相对于挪威来讲，台湾是热很热的热带才对啊。可是我觉得这两天真的比我在挪威的时候感觉冷呢、欸。我不懂原因。那就是你有的时候看到辣椒就会感觉到热了。挪威没有辣椒，都是鱼子酱。我每天早上起来都是鱼子酱。你可不可以让我稍微舒服一点？你鱼子酱跟辣椒都是不能讲的，就是对对对。哦，好了，我太吵，不好意思，大家新年快乐。What was I made for? Billie Eilish 的歌，对吧？对对对。我们接下来准备的歌似乎都没有。对，因为我们刚介绍完五首作品是原创歌曲，那芭比就录了两首，那还有五个作品是原创音乐，就是配电影配乐的部分。对，那电影配乐的部分其实也蛮有趣的，待会有蛮多，应该说这些入围者有一些故事都可以聊一聊这样子。对，那就先讲一讲《Family Is Monkeys》。对，这部电影叫做《American Fiction》。我没有看过这个电影，但我听了这个音乐，其实对我来讲是蛮多样性的。就是显然这个 fiction 里有很多的音乐的情境去烘焙啊，所以你会听到类爵士乐，你会听到轻音乐，你会听到、就是、在这一首里头，好多首都有不同的功能性。就是显然。American Fiction 的配乐里做了很多 functional oriented 功能导向的音乐去 support 这个电影，是对，所以没有歌词，都是配乐。但是 Family Is Monkeys 的、yep, 这个你刚翻的很好，你可以把那个翻译念出来。家事，出家事 ，Yes， 哇，你好会翻，家事，出家事。
我们听到越听就越觉得，是不是我刚刚讲的就很功能导向的，一段一段一段的转折，非常这个杂烩的，非常 American Fiction 的感觉。其实男主角 James Wright 也入围了最佳男主角了，然后影片也有入围，所以我觉得算是在今年这么多讨论声中，他算一个黑马突然跳出来，然后连配乐这个部分他也入围这样子。就像我刚刚讲，他很多服务影像的功能性的音乐在这个片子里头，所以我刚挑的这个曲子，我觉得这个曲子就有展现这样子的精神在里面，这样子 American Fiction。好像你在 Blue Note 的馆子里。哎，这个形容不错。来，我们接下来还有一首。对，这部电影其实算是这位作曲家最后一次，他因为他有说他要退休了，然后他也创下了非常多的记录，至少今年他以印第安纳琼斯的《Dial of Destiny》入围的时间，他已经91岁了。那就是 John Williams。John Williams 呢，到目前为止他得过25座格莱美奖，他得过7座的英国奥斯卡，他也得过5座的奥斯卡的这个配乐。那在目前来说，在音乐这个奖项里头，他现在91岁入围也是年纪最高的哦。是。那他的总入围在奥斯卡的次数达到54次，仅次于华特迪士尼这样子。所以真的是非常不得了的一个成就。就是这刷数据的话，也是这个要活到这么久才有这么多东西。LeBron James 的等级，对，LeBron James 很厉害，很厉害。对，好，我们来听听这个 Prologue to Indiana Jones and the Dial of Destiny。台北 FM 98.1 News 98 98新闻台娱乐轰趴单元，访问的是资深乐评人、广播节目主持人袁永兴。大家好，我们今天的主题2024年第96届奥斯卡的音乐入围，包括最佳原创歌曲，我们已经介绍了5首。现在介绍的是这个第3首，最佳原创音乐，就是你看一半的电影，对，《花月杀手》。看一半的电影不多。哈，你还记啊？对，这就表示这些电影会这一辈子与我无缘了。真假？就再也没有回去看完他们吗？不会。哦，你好，你的恨意很重哎。怎么恨意呢？我的遗憾很多。哦，也是是是是吧？那你有enjoy遗憾吗？当然了。哦，那我没话说。那你有电影都不要看完哦。对，而且。就还不要告诉别人，是，尤其不要告诉你这种大嘴巴。我都只有在节目里聊你，我离开这个节目我都没有跟任何人聊到你过。来，
我们来讲讲那接下来这个花月杀手 Killers of Flower Moon 的配乐 Robbie Robinson、嗯、他在去年六月过世，80岁过世、嗯、那也算是在这部电影当中借重了他，特别是处理一些可能需要比较蓝调味道但是又可以有原住民风味的音乐作品、嗯嗯、对，那他也确实找了，我听了好几首这样原声带作品，他确实找了一个还 蛮漂亮的成绩单出来、啊、这一首的曲子的名称叫 My Land、嗯嗯、My Land My Land、嗯、来我们来听听看 My Land My Land。自己的聊得挺高兴的、啊、My Land and My Land、嗯、对了，刚才我们就是讲到一个令人兴奋的题目、嗯、两个可两，我的意思是再牵连出另外一个，对啊对啊，因为刚好我想说每年的一二二三月都是电影季嘛，各种影展各种颁奖，那我就想说有没有那种得过金球奖每年都是他最早开奖的这个最佳电影歌曲、嗯、可是在奥斯卡居然连入围都没有入围到，居然还有不少，还有12首这种例子。不过我要讲金球奖很厉害，过去这十年哦，嗯、他有7首得奖歌曲跟奥斯卡一模一样，他的命中率是70%、嗯。所以今年那个 Billie Eilish 的机会会怎么的大？是对，这是一个题目。没有没有，这是结果了。但是我的题目是、嗯、那边得了，这边是连入围都入不了的。是，对对。那另外一个题目就是，一部电影能够有2首以上的歌，也就是甚至可能有3首歌都入围最佳电影歌曲的情况、嗯、是在奥斯卡居然是到了1980年以后才开始有这个现象。1980年以前没有这个 musical 啊，或者歌曲都是这一是单一作品，没有2首同一部电影作品、嗯。那是因为这个。投票的这个习惯，我有去翻阅一下，他确实有做一些跟动，但是 没有特别讲到这件事情，因为没有限制，没有限制，没有限制，嗯，对，所以很妙，就是比如说像Sound of Music 真善美或西城故事，只有一首，也就这么一首，对，对都没有到两首。西城故事是哪一首？哎，你不要考我，想要去找资料。Tonight? 他有很多首，不止这一首，对 对, 对啊，所以就是过去都没有发生过，一直到1980年《名扬四海》才出现有2首歌在同一部电影都入围的情形。嗯，对对对，好，光这两个话题、嗯、很适合现在的电影季啊，就可以做出两集的节目，对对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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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是。袁咏欣准备3月份带给我们，可以啊可以啊，那个我都准备好了。好，接下来Manhattan Project， 嗯，这部电影当然是欧本海默。对，他目前大概也是所有这一个系这一季的电影颁奖季当中，配乐奖拿最多的就是这部电影的配乐，欧本海默。是，嗯，可以多说两句吗？作曲家叫做 Ludwig Göransson， 他是个瑞典人，
那他上一次得奖是黑豹，嗯，对，他现在还不到40岁，所以算是很年轻的一个配乐奖。你讲的黑豹是新的黑豹，第一集最早的黑豹，最早的、那个，对对对对，1970年代 ，no， 2017年，后来你看是不是？布莱佩特我们两个有代沟了，1970年代就有一个叫做 Shaft。对对对，那个 Shaft 跟这个 Black Panther 是两个不一样的电影样子、嗯、对，那个时候他应该还没出生吧，对嘛，对对，好，我们来听听 Manhattan Project。葡萄牙舞是什么意思？葡萄牙舞，我先把这个讲完。欧本海默这个作曲家，对 ，Louis Grossman， 因为他不是只有在奥斯卡之前用黑豹得了奖，这样、啊，他其实在流行乐做更多。是，对，因为他前两年帮 Donald Glover 就 Childish Gambino 做 This Is America 那首歌的时候，他已经拿过格莱美奖的年度最佳唱片跟年度最佳歌曲、嗯。是，然后这一次他再度入围。查一下资料，他现在真的才39岁而已，来自瑞典、嗯，可是他居然在好莱坞有这么辉煌的成绩、嗯嗯，对，算是很顶尖的人物這樣子。所以我今天从一开始录音我就想要问你，这个问题，你现在可以回答我了吗？是什么？葡萄牙舞是什么？不，第一个我没有看过 Pro Thing， 我不能乱回答你。这个曲子叫 Portuguese Dance 是什么？嗯、而且它有 One and Two， 嗯，对。然后再来，不是第三科目 ，no， 科目三只能够在挪威。虽然我跳科目三在挪威的森林里，但我没有说什么事情都可以用这个来套答案跟公式。You poor thing， yeah， I'm poor thing， 我承认。来，我们来听听 poor thing， 对，然后顺便告诉我们一下，哦，这是入围的、原创音乐的里面的作品 ，Portuguese Dance Two。告诉我是什么？像这样的音乐会不会得奖、
要看电影的内容是什么、啊、而且据我了解几乎这部电影都完全是以 Emma Stone 这个 女主角为主啊、嗯。对，而且这个原声带的配乐都好短，一分多钟一分多钟，很短很短、嗯、很小很小，是。但是助攻性很强，有可能哦、嗯、对哦，